您看到的是一样，也受到台风影响比较剧烈的是台东地区，也宣布停班停课了。而现场情况如何呢？我们来连线给记者张良宇。 好了，直播各位观众，现在所在位置呢，就是位于台东的海滨公园。那么您可以看到，在我旁边的这个浪哦，其实有越来越大的趋势。那么根据我们了解，这个浪呢，最大已经来到了有4米的长浪哦，所以提醒观众朋友，非必要一定要尽量远离海边了，因为越晚这个浪高可能会越来越高，而且在强劲的风速吹拂之下，它也强烈的拍打着岸际哦。而就雨势的部分呢，现在雨势其实是非常大的哦，但是这个雨势呢，其实是来的一阵一阵的。 而工作人员呢，也为了要确保民众的安全，也在旁边拉起了禁止进入的封锁线，就是为了要避免民众在台风天来到海滨公园。我们来看一段现场的画面。 好了，那么可以看到海滨公园这边不止浪非常的高哦，那么这个路树也有在强风的吹袭下呈现倾倒的状况，而我们也预估哦，因为这个最大阵风每秒来到了35公尺，不只是风势非常的强劲，气象局也针对台东这个地方发布了超大豪雨特报，雨量甚至有可能超过300毫米。而目前呢，未来这个白鹿台风时速是以25公里逐渐的朝西北的方向来移动，预测要到晚间甚至 是到明天才会逐渐的减弱，也要特别提醒观众朋友，这段期间一定要做好防台工作了。以上就是记者在现场掌握的最新情形，向实验镜头交还棚内主播。